姐妹们又来吃辣平糖，满满的一抽屉哦。现在这个小鱼给大家做到了120个啊，这个一口秒给大家做到了155个。来个小鱼吧。哇！果酱特别多，不掉渣哦，就是很浓的一股，它这个辣皮是很浓的一股奶香味，奶奶的。每一个都是皮薄馅多，都会给大家送试吃哦。小糖果啊，看里面这果酱，这个是这种圆盘的，上面都是小动物，这个是小兔子，都是香芋的啊，香芋了。这个小青蛙，这个应该是小青蛙，好可爱啊！果酱就直接哇，你们看，哇！再来一个，吃辣平糖真的就跟螺蛳粉一样，只有0次或者无数次，你一旦吃上就是连着吃，一颗一颗根本就停不下来。来个辣棍。看看这个是什么味？这个是蓝莓，你看里面都是。解压又好吃，价格又实惠，给的分量还多。这个是圣诞系列，我这里好多你们都看不到。哇，这是我最喜欢的草莓耶！